喽，大家好，我是森林啊。上一次呢，我们到猫莉老师的学校去，结果被猫莉老师恶作剧了，然后还这边嘲笑我们。没错，就是那个哈哈笑的老师啊，笑屁笑啊！哈哈，我们今天呢要来教训他。没错，我们要去学校教训回他了。可恶，上次被他笑完就直接下课了，必须现在回去教训他。来吧，老师。Just collect the notebooks. 他叫我直接收集书呢，你跑掉了吗，老师？啊，有老师，森林老师一定在这边的，我们一定要找到他。他这个王八蛋跑去哪里了啊？这边也没有人呢，他到底去哪里了？喂！不要突然间喊，你给我出来！你到底在哪里的？你躲在哪里？在那边大喊，嗨，你出来了，眼睛变红了。Go and get the player. 好的，校长，去抓那个人吧。What the hell is that? What the? 老师，这什么鬼东西？老师，你怎么可以利用校长？卑鄙小人啦！怎么会这么卑鄙的人啦？无耻下流！有个卑鄙！自己走好吗？不要利用校长！被打到耳聋了啦！作弊啦！这老师怎么可以骑在校长上面的？没礼貌！你把校长当成什么了？你的狗啊！但是呢，这样就只没有校长在了，我们可以尽情的跑，对不对？他说在我去别的地方做邪恶计划之前抓到我，哼！你能再说吧你，哈哈哈哈哈哈，没有人可以打败我的。玛丽，一次吐两个呢，我的口水香不香，甜不甜啊？没有校长，等一下，你走开啊！你拿走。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有鬼！我没有看到。不要，我不要，不然你们走开，你们走开哦，最好走开的哦，你们什么都不知道。OK，No！ Hello， 少佐 ，Hello， 你不要过来，你不要 ，No！ 好，走开！不要！你走开 ！OK， 我要去的是这里，最后一个。Congrats！ You found all of them！ 等一下。马蒂！为什么没有把老师给扫走？你们这群卑鄙下流之耻！下流之耻是啥小？校长，等一下，校长，你看你霸凌啊！捉他！你给我捉他！有种就捉！你是老师跟校长的结合体吧？为什么？哈哈哈！我颠倒了，颠你老师嘞！颠你屁股嘞！头晕了啦！OK， 可以的，忍耐。哦 ，CC2， 我吐到你满脸都是。OK，CC2，OK， 走吧。OK， 我的眼睛好蓝，好痛。应该可以的吧？老师他们速度还蛮慢的。最后一个在这里，等下。好，我好晕了，我浮在空中啦，妈妈呀，妈妈，我浮在空中啦，耶！没人吗？没有人吗 ？Hello， 来抓我呀！来了 ，Hello， Sayonara！ 不是，这为什么是我离开？我要去打他的吧？等一下，为什么是我离开？为什么是我离开？你害怕我才躲在后面的吧？你这个王八蛋，出来哦！出来面对勇啊！变这么大了 ，You got this！ OK。好，总之，老师先交给我，我想要处罚他一下上次他笑我的事情啊，谁叫他一直笑我？你给我过来，老师，怪罪！我到学校去好好教训你啊，这个王八蛋！老师，你看跟在我后面的吧，怎么不见了？水在呢？这里是什么地方？为什么会淹水的？谁来告诉我一下为什么会淹水的？为什么？不用回答呢，也是啊，淹水。等等，我收到一封简信啊，来自包迪老师的简信，我诱拐并绑架你的朋友，
你要收集十本笔记我才放他走啊，不然的话你们两个都淹死在这里。哈哈哈哈哈哈。你到底怎么办到的？你刚刚不是跟我一起走的吗？我的那个传送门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啊，等下我的朋友被绑架了。嘿，老师没有出来呢。老师是不会出来是吧？我就收集多一点物资先。对对对，先收集物资啊，毕竟现在水灾嘛。哎，哦，这边是多余的空间，多出来的。哇哦，颠倒的空间，太厉害了！怎么淹个水而已，学校就变大了？哦，露天的呢，等一下，到底？咦，来来来，最后一个，放我朋友出来。最后一个 ，Ready or not？你从哪里来？哎 ，What the hell？ What the hell？ What the hell？ 哎嗨啊啊！救命啊！有鬼啊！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No！ Oh my god！ My god！ 跑起来，跑起来！是跑！爬起来！快点跑，快点跑！我已经可以了，快点，这样 ，Go！ Oh my god！ 不要！我要赢的，你到底为什么一直跑？朋友死翘翘了。OK， 拿了直接送去食堂，走。没有人可以传送我，没有，任何人都不行，传送我，不行，两面接骨大赛，两个，来传送我吧，来吧，我准备好了，来，哈，走，第三个 ，OK， 剩下最后一个，耶呼，来吧，耶呼，来吧。变态教师来吧，不能来吧！到底学校淹水，哪里尝试拯救女朋友？但是到底去哪里了？到底找到食物了？等等，我马上修复一下，关闭游戏。阿迪，我的朋友呢？不对，我一开始就没有朋友才对的，被老师骗过去了。喂，我今天有没有惩罚老师啊？被老师骗过去了，我根本没有朋友的。包底挑战启动，来，我要挑战你。哎，第一位选手是我们的校长哟，然后之后是我们的玩家。OK， 来吧，我就是玩家。来，我一定要打败老师，所以我一定要先打败你们。OK， 我数学很强的，来吧，我不会输的，来。老师，你等着，我把他们打败就打你了。来 ，3, 2, 1，That's me。7-3, 4, 4, 4, 4。哎，我不能用啊，老师。哦，要按我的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他回答错的话，他会自己后退；我们回答错，我们也会后退。然后答对一题的话，对方就会退后一步啊。没错。哈，答对，你退后，给我赶出去，我把他赶出去。自己还答错了吧？你离开，我要跟老师有话谈。出去，门开了，出去。他生气，他的脸，他直接生气的暴怒了。出去啊！快出去了！加油，出去，给我滚出去！出去！哼，你失败了，走开，换老师过来。看来我数学比校长还厉害呢。哼。怎么下一个是你吧？你数学很好吗？不好吧？给我换老师来呀！我教训老师，来吧！逃避了这么久，总算可以面对他了。I'm gonna take your candy， 还想拿我糖果啊？大家准备好，哈基还在吃那个巧克力棒棒糖呢，生气！可以不用勉强回答的，霸凌，真的不用勉强，请不要回答。出去，给我滚出去！啊，生气，眼睛也变了。来吧，给我滚出去！房门已开，请离开。有，快点！啊 ，yes， 给我滚出去！这里下一位选手进来吧。哎呦，跳绳小女孩，接下来换你了，来吧。哎呦，哼。
超神小女孩该不会比他们聪明吧？他们两个该不会这么丢脸的吧？他说在数学那边拿到 A 加呢，哎呦，看你是不是真的拿 A 加，来吧。Time for everybody's favorite subject, math. Two, one. 决斗开始，跟你 A 加的打来。That's me. 哎呦，他三条血量，我变两条了，完了，反了，还敢一边跳绳一边回答，你会这样比较聪明吗？没有，整天强迫你的跳绳，真是不要脸。我又没有很愿意跟你一起跳，我不是你的朋友，走开。你是的话，刚才早就被淹死了。哈，生气的凶爸爸，你这个凶爸爸的人，大家好好学数学哦，学数学才可以打人啊，才知道打多用力啊，然后一样非要赔多少啊，来，冲去，换下一个怪，哼，你这个失败者，还 A 级啊，看来我是 S 级的，哼，下一位选手是啊。你谁啊？楼卷风喜啊，你是之前某一集出现的吧？好像是会带楼卷风的。你数学很好吗？啊，来吧，我今天呢要把你给转走。转屁要转，这里转。你是来自包底欢乐新学校的吧？别的学校干嘛啦？哎，来吧，别的学校一样的。房门已开，请出去。对，你等我一下，不要动啊，不要动。脚，哎呦！老剪风怪人来了，哎呦，好快，用转的呢，我们要用嘴巴吹气，把它吹回去。老剪风对上口臭，看谁赢啊？肯定是口臭的化身的吧？再加上我的放屁，看谁比较强啊？老剪风就是来得快，去得也快啊！给我快点卷走吧，给我把你的卷款而逃吧！六七四十二，卷款而逃吧你！哒哒哒，卷款而逃好像不好的哈。好吧，下一位选手进来。下一位是我们的，包底，你的亲戚沉睡的包底呢？沉睡模式的呢？哎呦，来，很多人在这里啊，沉睡模式的是吧？给你三条血量啊，放你啊。5 minutes later， 哎，他很强哎，我们拖了这么久还在这边呢，他很强呢。2 hours later， 哎，这个有够久的啦，哎，你要不要结束了？快点去啦，进去啦，这边玩。门开了，出去！快点！等一下！8756，快点！退后！是吧？靠！差点！快点！Yes！ 只有一滴血而已哦，还有，给我开你的眼睛 ！Yes！ 开哦，黑化了，完了，好快！不要这么快啦，不要急啦，黑化了，终于黑化了，退后，对，黑化数学不代表变强，走路变快，8742，8756，我不知道87是多少，我知道87是哪里。嘿，有 ，Yes！ 我打败 Bad Sam 了，他名叫 Bad Sam， 耶！我可以对付老师吗？麻烦派老师过来，这是什么地方 ？What the hell？ 键盘侠？为什么我跟键盘侠打架？你们是怎么回事？老师可以登场吗？拜托，求你了，老师登场好吗？数学不好的键盘侠去挖矿啦！哈，为什么牛仔去挖矿的？为什么？你为什么不拿枪？给我滚出去这边！山洞已开，请入洞。去啦！耶！哎，生气的眼睛，生气，结果还自己打错后退是怎么样啦？63，啊哈，答对了，嘿，自己后退，哎，全部后退的还没有答对过呢。你是怎么样的？生气有屁用啊！没有任何事情是生气解决不了的，有的话那就是数学你不会就不会，生气也不行啊，生气你看他完全没有下旋过来，生气毛用啊，你最后退啊，拜拜啊啊，哦哟，答对题了没，冷静下来是吧，哎，你最后退，哎，做数学不管怎样就是不会啊，不用生气了，你生气还是不会的，哎，可以，老师来了吧，拜。坏掉了，不要来了！你感觉你不像会数学，还有保持在变的，你脑袋都直接都破洞了，脑袋还算什么数学啦？
分。结果这些年我终于坏掉了，你可以维修我吗？不行啦，数学啊，机器人，你坏掉了不会算数学的，请滚开好吗？哎呀，你比愤怒的牛仔还厉害哦，你会答对的呢。哎，没有没有，开始错了，承认自己坏掉不可耻啊。对，可耻的是那种键盘侠，你看不会还在那边撞会啊，所以结果刚刚一个暴怒就直接撞完了。耶、yeah! 哎，变白了变白了，哇哦，又在一个智商断掉的，你之前只是脑袋破掉然后电线跑去而已，现在连颜色也落掉了，落色了、啊、出去出去，请下一怪，下一位过来，下一位，耶耶哒哒哒哒哒哒，全部坏光光了，下一个就最后一位了。哎，为什么你在这边看一样的人呢？一样的人呢？啊，没关系啊，打败这个宝石老师，那个不是不是宝石啊，那个挖矿老师也是一样的吧？你也是很聪明啊，你也是老师的吧？对对吧？你只是身在疫情没办法教课，所以你去挖矿而已，对吧？对 ，OK， 所以数学还是很强的吧？嗯，好。哦、好快好快，这次好快 ，OK OK， 来来来来来，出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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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不要卡住啦，出去啦，哎，出去啦，耶、yeah! ，进去进去进去，生气吗？哎，没有生气呢，那如果我生气呢，我自己我这边也生气，我这边，我们来公平竞争好不好？来 ，Yes， 我发怒了，哎，我没有发怒哎，为什么？我不会发怒的吗？好吧，做数学人，哎，居然不会发怒，这怎么可能？我数学居然做对了，我也会发怒才对啊！最后的最后的，请给我出去吧，老师，老师出去，老师老师出去，你给我答错啦！等下等下，这个多少时期？一边说一边思考，很难呢。Yes yes yes yes， 自己输掉白痴，不要不要把斧头砍我头，不要不要。Yes， 好好吧，算我们打赢老师了吧？目前只有这三个关卡而已啊，可能最后一关才是有老师的吧？我们已经有打赢了这个沉睡中的老师，还让黑货的，还有打赢了这个矿工老师。那么如果我们输掉会怎么样呢？来输看看吧。不让我输，不要不要，自己再输回去。白痴哦，不是比惨大赛啦，不是啊！耶、yeah, ，我输了，我输了。等你数学更好的时候再回来吧。哇哦，哇，老师你这么好，老师不打我吗 ？OK， 他们拿走我的分数了，哎，今天就算我赢吧，你们这群老师，哈哈，算我赢我不管，拜拜。啊，对了，我没有朋友，下次请不要淹掉我朋友哦，知道吗？不管你怎么淹，都还是没有人的，哈哈。说着说着就哭了。巴迪老师是我的朋友，所以请 yes 巴迪老师。